嘿，大家早啊！1月9号了，星期五。这北京天还可以，但是有预警，下午的话会有大风降温。今天本来就计划跑一个11公里就结束了，但是因为周末有安排，要出去带孩子出去玩，所以时间不太好控制。今天就跑完之后还得去游泳。行，一会儿聊。跑了4.2公里。今天的心率是偏高，我怀疑是气温冷，然后加上我手表今天戴的比较松，所以心率不是很准。现在都156了，从体感上来讲，我就不像了。但是确实有点累，可能跟最近睡眠不太好有关系。今天还是11公里。你说那儿还没骑车快呢，还得跟那边儿，还得现在伤病呢还是右脚踝和左臀。右脚踝，平时没感觉，发力就有感觉。然后如果是使劲去摁，脚踝的那一圈还是会疼。左臀呢，依然如故。正好有东西压到那个梨状肌上，哇，特别疼，酸疼。昨天看了一眼北京的金海湖的一个自然水域的游泳，它其实是游和跑2项。在4月份还是5月份，然后下半年有一个铁人3项，3项。但他那个报名的资格还挺高的，好像得需要体检报告，还需要之前的类似距离的比赛的完赛证明，在2年之内的，这就形成了无解，是吧？你需要证明，你就得需要参赛，但参赛呢又需要证明，比较尴尬。但是我现在肯定比较菜啊。我觉得如果能参加他那个中等距离的还可以，就是又跑2项，游泳好像是2公里，跑步是10公里，我觉得还可以搞一搞。还有游泳的马拉松啊，天哪，10公里，
10公里按照我现在的配速，1公里是22分、23分左右。10公里，我就算25分钟1公里，25分钟10公里就250分钟，4个小时，好家伙，4个小时10分钟，连续游。我看他们那个游泳的补给还挺有意思的，会有一个补给船，就第一个绑在那个类似于钓鱼竿似的东西，上面拿着那个补给的瓶儿，然后运动员接过来之后，改成仰泳的姿势，仰卧仰游，然后这样的话，换气啊、喝啊都没问题。这个还挺考验功夫的。如果自己在泳池呢，有长距离，我觉得就是把能量胶放在那个池子边上，差不多了就来一口，是吧？这就不用那个改仰泳姿势了。全都跑步的，我再有大概300-400米我就折返了。玩这个自然水域还是我觉得挺有门槛的。刚才说这个体检，现在证明是一个，装备也是问题。我看了看这个铁三的衣服，那种胶衣，哎呦，水好深呀！便宜的200-300，贵的4-5千。关键可能每个赛事它的参赛说明可能对这个装备的要求也不一样，这个得花时间研究研究。包括挂那个号码布，还需要我看有专门的那种一个袋子，还有一个叫什么跟屁虫，一个浮标。行，马上5.5公里，行，折返。好，哇，小伙跑得很快，很给劲儿。我看那个，如果你没有那个成绩，提前1天还有测试呢。游个几百米，踩水，还需要练那个怎么说仰泳的、仰面的漂浮，这个是方便万一出现意外救护救援你的时候，你要保持那个动作，我双手托着你的下巴给你游，你不会乱扑的，那就完蛋了。还有那个如何应对抽筋儿啊，有专门的教官指导你。这个确实是比较严格，因为自然水域，如果你体力不支或者突然抽筋儿了，怎么办？那可能真的没办法。
这个风险还挺高的，所以提前的这种各种应急的手段培训都要跟上。本来是件好事儿，别回头弄得不太好，是吧？行，就说这么多了，我得往回跑了，一会儿再见。跑完了11.07公里，1小时07分59秒，平均配速6分09，稍微快一点。今天体感有点累，心率肯定我觉得没有手表显示那么高，但是今天应该也不低，应该有140多到150吧。可能就是累积的疲劳，有点疲惫，加上睡眠不好。行，就这么着，我们一会儿再见。Hello， 来看看今天的游泳。今天游了12个100米，组间休息大概30秒左右。数据显示平均配速在2分钟，但这个是没有把组间休息的时间计算在内的。看看分组数据啊，第一组用11分26，这个还是很精细，不过后面基本就很拉胯了，都在2分钟左右。其实第一组我已经拼到力竭了。到最后一组我已经用时到2分11了，实在没劲儿了。我觉得重点关注一下动作吧，就是刚才有几个出发的时候和回来的时候呢的身体的摆动，尤其是水平方向的摆动是比较大的，说明核心有点松，这个确实需要加强。今天还有一点感悟是说，胳膊甩起来。从推水、移臂到入水是一种甩起来的动作，然后入水的时候尽量去转肩，去把这个入水的点尽量往身体的前方去移动，这样带来的好处是说，你从抱水、推水的过程，这个行程是尽可能拉长的，所以，单次滑臂所带来的推进就会更多。来看看水面的视角吧。我觉得还是老问题，就是右手的入水的位置是在肩的延长线的外侧了。说实话，今天我没有刻意去控制手臂，所以看了视频之后才发现问题很严重。行，这就是最后一组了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天再见。